大家平安，欢迎收听4月7日的迦南之声。我是尤波牧师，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如何在苦难中保持信心。我们要读约伯记13章1到28节。先来读今天 RPG 的金句。因为知道你们的信心经过了考验，就会产生忍耐。你们要忍耐到底，才能达到十全十美，没有任何缺欠。雅各书1章3到4节。在美国的纽泽西州当地时间3月20号的傍晚6点，生命之泉中心教会发生了严重的火灾。猛烈大火的发生让美国生命之泉中心教会一夜间付之一炬。然而在面对突如其来的灾难，教会的牧者虽然有悲伤，却也不忘感谢，并且呼吁说，感谢上帝，幸好无人伤亡，相信上帝有他的美意。牧者的信心跟典范，以及会有社区民众在火势扑灭之后的一早就集结一起来祷告，让教会于数日之后的主日依然能够正常来聚会，以行动来宣告信心不会因为外在建筑物来毁坏，就对神失去了他们的信心。在面对生命当中的苦难，我们常常会感受到一些的沮丧、困惑，或者是失望。然而，如何在苦难当中能够保持我们的信心？约伯他为了自己在辩护，并且对朋友们的指责表达了心中的抱怨。在这里，我们可以从约伯的经历找到一些帮助我们能够保持信心的方法跟提醒。第一个是信任上帝的计划，尽管约伯经历了极大的苦难，他心中依然相信上帝有他自己的计划跟目的。这也提醒我们，即使是在苦难当中，我们可以求问神，神你的计划到底是怎样？我们不能够理解，可以帮助我们能够明白，相信你的计划。第二个是寻求智慧跟真理，相信我们看到透过约伯对朋友们的抱怨，表明他需要更深入去了解上帝为什么容许这样的计划呢？或者是容许我碰到这一些的困难？透过约伯跟上帝直接的对话，也帮助我们，我们也可以透过祷告求问神啊，为什么？如果是因为我自己的罪，提醒我认罪；如果是像约伯接受了魔鬼的这样的一个信心的考验，那也求你帮助我们能够坚固，特别是在这样的一个极大的苦难当中、病痛的当中，依然能够保持这样对上帝你的信心跟信仰。这也提醒我们在保持信心跟信仰，即使是面对在苦难挑战的当中，透过约伯我们读这个过程，我们知道原来是怎么样一回事。第四个是能够寻求支持跟鼓励。我们看到约伯的朋友刚开始很棒，但是到最后没有真正的体察他的情况，而在困难当中还在伤口上撒盐提醒我们能够寻求支持跟鼓励的来源，与信徒建立美好的关系，能够共同面对我们所面对的苦难。所以我们透过约伯记13章可以发现一些对我们的帮助跟提醒，就是尊重他人的经历约伯的朋友在评论跟指责约伯的时候，
没有真正同理到他的情况、他的心理，而只是一味的用自己的道德标准来框架来限制在他的身上。这提醒我们，有时候尊重他人的经历，聆听他们的声音，不用急着评论。第二个是建立真正的关系。约伯的朋友并没有真正的支持跟鼓励到他，提醒我们真正建立这样的美好的关系，与信徒建立友谊跟信任，你才能够在彼此面对苦难来临的时候，给予真正的鼓励跟帮助。第三个，我们看寻求神的智慧跟真理很重要，因为只有拥有上帝的真理，我们才能够去明白，才能够得着自由。即使是在苦难当中，我们有上帝的智慧，我们才能够参透这些背后苦难背后的意义。所以这提醒我们，寻求上帝的智慧跟真理，是透过可能读经祷告然后跟信徒彼此之间的属灵的见证分享，才能够明白原来上帝在我们每一个人身上都有不同的旨意跟计划。最后一个就是保持我们对信仰还有信心的这样的一个程度。尽管约伯经历到这样的一个极大的苦难跟困境，他仍然还可以在抱怨当中对神的信心跟信仰，提醒我们要在生命当中的苦难挑战来临的时候，可以保持这样的信心跟信仰。我们知道不容易，但是可以求上帝来帮助我们，给我们有足够的忍耐跟盼望，给我们足够的恩典跟力量来对付。所以我们需要在整个过程当中去尊重他人的经历，然后建立真正的属灵的关系，并且寻求上帝的智慧跟真理，才能够帮助我们保持信仰跟信心，才能够面对苦难来临的挑战，成为更坚强的信徒。我们来默想约伯在苦难当中保持对上帝的信心的关键，在于他寻求上帝的智慧跟真理，并且他能够不断的跟上帝有这样的一个互动交流。这对于我们可能正在面对苦难的时候有何提醒呢？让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当我们在苦难当中，可能有时候会感到很孤单、很软弱的时候，求你是给我们力量还有勇气让我们真的能够坚持我们的信仰。我们相信你的应许跟真理，让我们能够依靠您的慈爱还有够用的恩典，紧紧抓住你慈爱的手，帮助我们，带领我们走过这样的一个苦难的旅程。我们在苦难当中，特别是我们弟兄姐妹正在那种病痛的折磨苦难当中，求你也帮助他们能够寻求你的容面跟带领，可以试下你的话语，成为我们心中的安慰跟支持。求你帮助我们能够在您的应许跟真理里面找到希望跟力量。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们。感谢您的收听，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订阅并且与人分享。我是尤邦牧师，祝福您领受上帝满满的恩典，并且乐意与人分享一切美好的事物。我们下次再见哦。